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月8号。那么，首先要跟大家聊一下，还是关于2023年之后的2项基本国策，其中一个就是锌矿的催生计划。这个话题也聊过好多次了啊，但是，自从老王掐指一算啊，感觉这件事儿是基本国策的时候。那么就一直在关注相关的这些，奴才呀、喉舌呀、媒体呀、官方的语言啊，是吧？哎，前段时间刚刚在全国各地实行的，就是所有的新生儿，无论是不是有父亲，是不是这个合法婚姻啊，只要你生，那么就给落户。哎，这个在前面30年里简直是闻所未闻，是吧？啊，怎么还能这样呢？哎，早些年想落个户口啊，那真是难上加难啊。特别是超生的孩子，想要落个户口，那真是倾家荡产的，是吧？也就是当官的，哎，然后是有钱的，像张艺谋这种，人家可以多生几个，罚呗，反正人家有钱。那么老百姓呢？中国。在2020年之前，我记得有一个调查，是有1700多万的黑户，也就是说，在80年还是七几年之后啊，计划生育政策出台之后生下来，没有办法落户口的这个人群，这帮人到现在是生活在祖国土地之上的黑户，对吧？非法移民一样，哎，没有任何的权利，也没有身份证。啊，只能够在一些非常偏僻的地方啊苟活，哎，反正生就生了，死也就死了，根本就在法律层面上不但不是中国人，在社会层面上根本就不是人，对吧？在祖国母亲的怀抱里出生的中国人同胞竟然不是人，最起码在法律意义上不是人，啊，但是时过境迁，现在呢随便生。随便生，生下来就给落户口，并且呢，在新浪微博里有一个经济学者叫任泽平，为响应这个锌矿催生的号召，哎，还提出要把婚龄啊降至18岁，哎，也就是说呢，大概高中毕业啊，高中毕业之后的女孩再怀孕的话就要小心了。哎，你们的孩子可能就没有办法流产了，特别是大学生，是吧？意外怀孕怎么办？找大铁棍子找佟主任，不可能。那个时候肯定还会有一个新的法规出台，特别是今年的两会，大家关注一下啊。严禁什么非法堕胎，是吧？严禁非法避孕。哎，避孕设施、避孕套之类的东西要实名制，啊，你要说明白啊，你买了几个要干什么啊，是吧？为什么不想生孩子？为什么你要避孕呢？这不是跟国家的大政方针相悖吗？是吧？你的良心大大的坏了，这可是违法行为。哎，当然还要辅佐其他的啊，什么。这个登记的时候啊，先交点押金呐，是吧？啊，不生三胎就不能考大学呀，啊，不生三胎就不能当公务员啊，不生三胎就不允许买房子啊，不生三胎就不允许卖房子啊，不生三胎就不能出国呀，等等吧，啊，这个跟打疫苗的时候是一样的，对吧？你不生三胎，你的父母双方父母都没有退休金了，都不能领养老金了。你生不生啊？是不是咬着牙你也得生啊？对吧？哎，咱们也经常聊，很多时候在中国啊，你一旦想通了一件事儿，你就能够把很多看似荒谬的东西想明白，那就是千万不要把自己当人看。一旦把自己当人看了，你就觉得这个社会，这个中国。到处都是与你的想法格格不入的，到处都是不拿你当人看的政策和规定。但是你想通了呢，你就发现哦，是这样啊，我们没有任何的权利，
就跟所有的刑事宣判里要宣读那么一句“剥夺政治权利终身”一样，我们根本没有政治权利，你剥夺的是啥呀？或者我们没有办法，也没有机会去行使我们的政治权利。一旦我们想要行使政治权利啊，觉得自己是个人的时候，是应该有这个权利的时候，那就走到了违法犯罪的道路上，是吧？哎，就跟刚才咱说的黑户是一样吗？他们没有任何的权利，在法律层面上甚至都不是人，不是一个社会当中现代文明能够定义的人，是不是？哎，况且啊，咱们以前总说啊，说是在一些什么落后的地方，是吧？这个老农民啊，偏远山区啊，总有一些传统思想，说不拿女人当人看，把女人工具化，啊，女人呢，就是他们泄欲的工具啊，繁衍的工具。但其实这个并不是什么偏远地区传统文化啊，这个东西就是儒家思想，就是根深蒂固的儒家思想，并且呢，也是在中国现在的官方语境之下一个藏起来的看法，对吧？让女人生三胎，包括强制女人多生几个，强制还有生育能力的种人多生几个，他并不会在乎这些人的身体啊、家庭负担状况啊等等，他不在乎，反正让你生你就得生，对吧？这不就是不拿女人当人看吗？就拿女人当生育的、繁育的工具嘛，是吧？那么，这个根源呢，不就是所谓的传统文化、儒家思想吗？女人要三从四德，是吧？三从四德干嘛呀？不就是伺候好这个一家人啊？不光是伺候好自己的老公，是自己男人的泄欲工具啊，下崽的工具，还要伺候好这一家人，公公婆婆等等，这才是一个好女人的标准。到了程朱理学的时候，春天里灭人欲啊，女人的工具化属性又被彻底的定义，一直到现在，是吧？哎，官方喊的是女人能顶半边天，对，那个时候是不需要女人多生孩子的，你生一个就干活去，对吧？投入到生产中去，哎，然后呢，现在呢不喊了，18岁就该生孩子了，差不多就是我儿子那么大，哎，意外怀孕千万要注意，是吧？你到时候想打胎，哎呀，想打胎是违法的。以前呢是无痛人流啊，即来即走都不影响工作，是吧？满大街都是无痛人流的啊，满大街都是这个可以堕胎的医院。以后啊，不要想了，不要想了，严禁非法堕胎，是吧？为什么要催生心旷呢？啊，中国人口负增长在10年前就已经被预测出来了，那么。最近从胡鑫宇案爆发之后，咱们经常关注的还有另外一个领域，就是在中国疫情这3年之中飞速发展起来的一个支柱性产业，飞速发展起来的，那就是器官移植产业，是吧？江西省器官移植分会成立啊，并且呢，很多的器官移植公司还准备上市。那么，从纯粹的商业角度讲，一家公司想要上市，想要在股市上边保持一个净利润，每年的净利润或者每个月的净利润不能低于5%。器官移植公司，要想保持纯利润、净利润啊，市值，那么它干什么呢？那就是做大做强啊，对吧？那就是把每天。100台的心脏移植手术啊，做到1000台、10000台呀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这个的确是一个大事件啊，听着有点毛骨悚然，是吧？哎，没有心旷，哪来的丰富资源呢？对吧？哎，生吧，2023年，不生都不行的一年，是吧？不但计划经济要从这一年全面实施。计划生育也会在这一年全面终止。记得60年代经历大饥荒之后，这个人少了，所以呢，党国的号召就是多生
催生，对吧？给生五个孩子、四个孩子、三胞胎的啊，发放什么英雄母亲的奖状。那么在可以预见到的未来，哎，把一个女人牙齿打掉，然后锁起来啊，锁在家里床上生八个孩子，这是正能量，对吧？这就是正能量，别管这个过程怎么样，只要生得多，那都是正能量。哎，那都开表彰大会，给你颁发奖状。哎，当然还有一个现在全世界都关心的话题啊，热度已经超过了俄乌战争，就是突发的土耳其大地震啊，非常惨烈，是吧？这几天一直没涉及这个话题，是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去讲啊。当然刚刚说台湾的这个台北搜救队确认支援30个人，有医生、护士，还有什么结构师、搜救犬等等吧，职业的专业的搜救团队啊，要前往土耳其，预计明天就能到达。那么我看很多的国内的粉区啊，还在下面留言啊，中国的救援队肯定也要去啊，这个一定的，一定会去，做做样子他也会去啊，是吧？土耳其是中国人民的老朋友，呵呵啊，至于人家拿不拿你当回事儿，那是另外一回事儿，跟菲律宾一样，是吧？哎，给钱儿，朋友。哎，钱到账，去你妈的，对吧？冤种，哎，不叫冤大头，那叫冤种啊。那么我也适当的预测一下，按照中国现在的这个官方的能力啊，格局水平，哎，中国这支救援队的组成一定是一个党员突击队的形式，对吧？一个60-70岁的老革命家啊，带领10几20个急需政绩走上重要岗位的啊，不是重要领导岗位的红二代啊、红三代、红四代，对吧？或者官三代、官四代，哎，那么还要带着摄影师团队，哎，专业的官方媒体团队。那么到了土耳其之后，能干啥呢？哎呀，在重灾区的周围，哎，找一个最安全的地方安营扎寨，对吧？吃好喝好啊，偶尔嫖个娼啊什么的啊。那么到灾区现场呢，或者找随便找一个废墟啊，表演一下，挖出了一只鸡坚强，或者刨出了一头猪坚强，哎，刨猪坚强吧，这个符合大国的定义，是吧？需求，哎，刨出一头猪坚强。那么还要表演什么呢？表演一下什么干吃方便面呐、啊？哎呀，喝点脏水呀、啊，是吧？啊，冻得瑟瑟发抖啊，啊，累得躺在大街上睡觉啊，对吧？这个照片视频都得拍。啊，以及呢给广大的灾区群众发放国产的救灾物资，是吧？再之后就可以找一个大一点的废墟，哎，然后在上面插上党旗，插上国旗，是吧？哎，都猜着了吧？举行火线入党仪式，哎，现场直播，对吧？给全国人民直播啊！你看看，负责任的大国，赶赴灾区啊，立下了不世功劳，对吧？整个救灾，都在中国队的指挥和领导之下，嗯，然后没有中国队，这个救灾不可能成功，是吧？啊，然后呢，还要在现场宣读，对着电视机宣读啊，伟大领袖或者最高领袖的一个嘉奖令，哎，然后呢，结束了，就可以坐着专机啊，回国参加庆功大会，捧着红色的奖状，挂着啊金色的奖章，然后跟伟大领袖握个手，合个影，之后奔赴各自啊已经安排好的重要领导岗位。嗯，这个剧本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朋友们好，我叫王爱国。